台领奖，有请张书记颁奖。我们2023届高三的每一名同学，在100天后的高考中都能够旗开得胜，金榜题名。让我们从今天开始踏上百日的征程，让我们以无可挑剔的实力和不容争辩的成绩来创造属于自己的未来。破茧成蝶的痛，熬过了涅槃重生的苦，才会有扬眉吐气，灼灼生辉。同学们，我们的每一步成长都离不开父母的无私付出。下面有请2023届学生家长代表上台发言。我谨代表洛阳理工附中高三年级全体学生家长为同学们送上祝福。12年的寒窗苦读即将交上满意答卷，祝愿大家乘风破浪，旗开得胜，金榜题名，前程似锦。我们大家无法改变时间的长度，但是你可以通过自己的努力增加每一天的浓度和厚度。今天出征的战鼓已经擂响，我们不能再有丝毫的彷徨和退缩，只有义无反顾地向着终点奋勇冲刺。理工附中2023届的高三学子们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加油